时节呢，春夏秋冬，总是无声无息的流过去啊。日复一日，夜复一夜，很快呢，就是年啦、啊。年已过啊，我们的年龄又增了一年。但是我天天都在说，过了一天，我又少了一天啊。生命中呢，都在无形中的消歇过去，所以我们要日日把握时间。普贤菩萨就有这样的警惕了我们：世日已过，命亦随减，如少随余，是有何乐啊？我们真的要好好把握时间的宝贵，有时间才能成就一切。小学生、大中学生，他的课业不就是时间累积吗？都用功啊，那成绩都很好。事业家不也都是要打拼，事业才能做得大，才能稳定啊。就如慈济的置业也是一样，人人啊，日日精进啊，把握当下，分秒不空过。所以人人用这样的观念发挥生命的价值，就如洪福的瞬间坠机，那么在高雄呢，也是瞬息之间的气爆，慈济人马上呢启动，这都是把握分秒，那即刻行动抚慰，只要当事人的需要，即刻有依靠，还有真正的也让社会呢也有一个稳定力。的确呢，都在瞬间发生，即刻关怀，那这样一路陪伴呐、啊，这都是把握时间。慈善工作呢，也都是同样这样的把握时间，用生命而付出，抚慰生命。我看到了有的慈济人呐、啊，也是抱病投入哦。这样的时间呢，要他休息，他绝不休息。他认为呢，这都是呢，他能付出的机会啊，这都是不能懈怠的这种发挥他生命的良能啊，帮助了多少人呢、啊？解开心灵的苦痛，这都是在社会与人群中所需要的这一股力量啊！也看到哦，印尼雅加达在做花放白米呀、啊，因为国家与慈济做一个合作的，那就是慈济要付出的时候，军方一定会派人来帮忙，慈济人却了解穷人的或者是有灾有难人的需要，那这国军呢总是要来付出。假如需要交通呢，不管是从空中的
交通，或者是水路的船运，或者是路上的，都由他军方来负责。这种的军民合作啦，为社会的呢很正式的来这样的合作，都是做合作无间呐，非常快乐哈。那现在呢，这个时候又是在花放的时刻了哦。还有呢，在菲律宾凤凰台风呢，这一次呢又在菲律宾造成啊很大的灾难呐、啊。当地的志工早已经呢动员起来了哈、哦，开始呢去了解呢这种灾难的情况。昨天听到了说，因为有登革热呢，我们就开始准备给增加了蚊帐，不能被蚊子叮到了。所以呢，不管是在收容所或者是家庭里，他们呢要增加发放蚊帐哦。总而言之啦，总是环保要做好。那他们的这种环保，假如没有做好啊，塑胶类的啦、瓶瓶罐罐啦，更容易呢堵塞啦这样的水沟里啊积水。再加上呢，现在气候的这个水量啊，一下呢都是倾盆的大雨哦，几个钟头啦，这个低洼的就马上呢的淹了啦。所以我们更要呢提高警觉，真的要很感恩呐、啊。环保菩萨看到啊，那一位阿嬷、哦、在台南的东山、哦、啊，他已经环保20多年啦。从20多年前跟他的老先生啊一起，13年前我们大爱台去拍摄他们的。你看阿公啊，去当时那个时候他是76岁的时候、哦、还这样的利落哦，看来那么的挺哦。他3年前往生啊，往生呢已经86岁了。可是现在我们的13年后呢，我们大爱的同仁啊啊，灵机一动想啊，这一群老菩萨，10多年前的环保老菩萨，现在的那他又回去寻找这一群老菩萨，那看到了这位老菩萨在13年前那个时候，阿嬷还是直直的哦，他还是呢推着车呢可以用跑的哦。可是现在看到的阿嬷已经腰弯了、啊、我在看的时候呢，就听到阿嬷呢就说，阿嬷好像都没有遇到师父。我一听呢、啊、哇，已经做20多年了啦，那还没有遇到师父啊。所以呢，我再找回了这一题呢，是希望有没有人啊把阿嬷呢陪他过来。哇，昨天呢真的来了不少人哦，我们的环保菩萨呢护着阿嬷哦，那从台南啊这样一路跳跳的来看师父。可是他身边呢有很孝顺的儿子啊，还有呢孝顺的女儿，还有他的孙子哦，3代人啊昨天来了啦。而且慈济人啊都很欢喜的陪伴着阿嬷。阿嬷很谦卑的说哦，老了啦，不像样了啦，所以啊我都不想出门啦、啊、是他们一直一直哦
那就是高家以来啦。不过呢，来得很开心，很欢喜。他20多年来生命不空过，呵护大地呀、啊。那这样的爱护人间，这都是呢非常难得，是环保菩萨名副其实。那看到他来了，大家都很开心哈、哦。那真的是非常感恩，日日呢都看见菩萨身影，人间菩萨可多了呢。